论颜值，哎，别比比，我直接分析，这个汤包鸡翅谁会选这么个玩意嘛？这个龙凤呈祥，这名字就很高级。你先稍微等会儿，这么大个螺，根本就不用考虑嘛。听话，咱不选，我来。嘿嘿，螺，好多螺。这肉了没有？哎呦我的妈！哎，肉呢？看我干什么？我又没吃。哎，还好我眼睛手快的。哎呀，只慢一点点。哼，他妈就是留给你。幸好我反应快。哈哈，金链子，你也好不到哪里去。你们都是这么差，那我也无所谓了。哈哈，你的骡子怎么跑到我这里来了？越想我越生气，他敢和我对着理。